动作一按天出，在两锁骨正中间凹陷处，它是一个化痰开关。用食指指腹一边按压一边转圈揉1分钟左右。动作2，敲膻中，膻中是人体的出气穴，后击近1分钟，可宣肺理气。动作3，揉太渊，太渊穴是手太阴肺经的原穴，手指左右各按揉1分钟，可补益肺气，宣肺化痰。动作4，拍肘窝，手握空心拳，拍打30次左右，可疏通肺气，养了心宁神。